第十四题，关于天平的构造和操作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 ？A. 通常会使用起码调整归零，这个是错的。我们调整归零的使用的是校准螺丝，不是所谓的起码。C. 天平一定都有起码，这个也是错的。我们的上米天平是没有起码的，通常是我们平常讲的等臂天平才有起码。猪指针一定要完全指才算归零，这个也是错的。像我们的上米天平，因为它很灵敏，它很会晃，所以呢，我们只要它的指针左右摆动幅度是一样的，我们就视同它已经归零完整了。所以呢 ，A、C 猪都是错的，只有答案呢 B 是对的。啊，使用天平之前要归零，这是我们教同学的时候说使用天平的第一步骤就是要做归零，然后用校准螺丝来归零。所以第十四题问我们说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使用天平之前要做归零。